会有这样的状况，中油说是因为雷击闯祸。确实哦，高雄市凌晨的这一场大雨把好多人吓坏了。当时突然刮起了强风跟豪雨，瞬间最大阵风甚至相当于中度台风的威力了。那么也就在这个强风当中，把堆置场内的7个货柜也吹翻了，其中2个还直接压中了下方的拖板车。还好当时正在车上休息的司机有惊无险，脱困之后只有擦伤。拖板车绿色车头严重变形，消防人员七手八脚拿出破坏器材，要抢救困在里头的驾驶。高雄市凌晨突然刮起强风豪雨，货柜堆置场中一口气有7个货柜遭到强风吹落，其中2个直接砸中底下的拖板车。59岁许姓驾驶逃避不及，被卡在压扁的车身中，动弹不得。2个货柜，大概各约2公吨重。正好砸中那一台货柜车上，导致货柜车车体整个严重变形。根据气象局资料，清晨3点10分，高雄地区上空锋面过境有雷雨包，不但刮出每秒25.2公尺的风速，瞬间最大阵风甚至高达10级，相当于中度台风的威力。可能也是现场货柜的摆设啦，它刚好那边，那一排是比较高，而且前面是比较低，所以整个受风面是比较大。还好司机命大，被救出来时虽然惊魂未定，但只有受到擦伤。而高雄爱河经过一夜大雨，也变得污浊一片，水面上满是冲刷下来的废弃物，数量之多，像是捞都捞不完。我们的上游为了调节疏洪，所以水闸门打开以后顺势就留下了大量的布袋帘和废弃物，所以说我们从早上开始打到现在已经有5吨的废弃物的垃圾量。环保局加派打捞船，从早到晚全力清除。半夜突如其来的狂风暴雨，让高雄地区一片狼藉。民视新闻吕元杰、洪静吉高雄市报道。